朋友们，慢性咳嗽预防妙招来了！铁小乔芝麻和红枣煮水这一简单组合，它对预防慢性咳嗽效果显著，对部分人效果堪称神奇。《神农本草经》记载，芝麻可补五脏，当它与红枣煮水后，能有效缓解虚症，进而呵护呼吸系统。制作简单，将芝麻和红枣加水煮开，小火慢熬片刻即可。朋友们学到了吗？赶紧点赞收藏，动手试试吧！